中国在讨论，怎么现在日本吸收的高端人口里面，或者是说这些高级的技术人员有66%是中国人？中国人这样讲呢，现在中国跟日本就有一个推跟拉的力量。第一个是中国现在在恶搞，你现在恶搞，你现在高阶人员根本没工作，还有你的高级知识分子也没有办法找到好的工作。另外就是我们看到一个画面把我吓死了，一个老师在台上演讲的时候，竟然台下的学生就直接冲上去思想检查。对，所以其实现在整个中国就是变成是日本一个非常重要的专业人口外出国，这个移入国。为什么？因为中国现在可以说是毛起来把门关起来，回到40年前的一个改革前的一个状况。这个真的是非常夸张，竟然是在安徽庐江高中哦，有一个副教授，他就是在表示，就是说，那个整个全世界的一个状况，西方世界哪一些地方比较领先啊什么？结果竟然有人直接冲上去就骂他，就骂他说，哎呀，你这个副教授陈洪友啊，你根本眼里只有钱，你认为学习只是为了钱，并崇拜西方国家，迎合海外列强。老天爷啊，他被他讲了一下，你快变成就是。快要变成这些什么？那个是学生抢老师的麦克风，说老师在崇洋媚外。对，在讲老师跟崇洋媚外的时候，底下的学生在鼓掌。对，而且呢还说我们努力学习的目的是什么？这是为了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请大家不要跟美国人乱搞。这个一个大帽子扣在他头上，这个根本就是文革再现，你不觉得吗？今天他已经把你变成崇洋媚外，然后甚至有可能叫你颠覆国家，与外强联合来颠覆国家，而且高喊我是中国人。所以你就说现在整个中国是不是有那种文革风再起的一个氛围存在？如果像我们这样子可能还算这个年纪还有受一点教育的，你看到这个状况你不赶快跑吗？你搞爆家里名字是那个 iPhone， 他也说你崇洋媚外，所以现在这一股氛围真的会让很多的中国人留在其他国家。我举个例子来讲，其实我在日本很多的不同百货公司，你去要退税干嘛？服务你的讲中文的永远都是中国人，然后他们很多人，你在私下了解之后，他就说：“哦，我念完书我就不回去了。”所以你就知道，其实但因为日本现在非常需要专业人才，而中国拼命的把他们的知识分子往外赶的情况之下，这一吸一拉，未来哪一个国家会走向盛强，或是走向衰败，其实越来越清楚。好，这样。刚讲到的，现在中国的崛起是因为他担任世界的工厂，担任世界工厂，我人有钱了以后，我其实变成了世界的市场。你现在要卖车的，你要卖 iPhone 的，你要卖奢侈品的，你要到中国去。可是现在有一个风正在转变，因为现在以前，你到中国，你的价格是有优势的，你是可以喊价的。可是没想到，现在从你的手机到你的电动车到你很多东西开始大杀价，大杀价变成了红海的杀戮市场了。对，中国原本是世界工厂加世界市场，世界工厂其实我们之前讲过已经外移了，对不对？可是现在世界市场的价格都崩跌，不管你是当大学教授的、当学校老师的，还是卖最好的 iPhone 手机的，全部大降价，真是很夸张。老师的薪水也大降价。对，第一个这个老师，我讲的是先讲教授等级，我不讲一般老师哦。这个教授等级是说有一个讨论区，就中国网友在讨论区说。您知道其他老师降价吗？结果呢，下面很多有山东的、有四川的、有福建的，都留言说，对，我一年降40000，这是山东的新生。四川这边说我降了15%，福建的说我的底薪跟文明奖没了，到手少了几百块。这算是损失不惨重喽。可问题是哦，有个贵州的最惨，贵州说，贵州网友说，他们今年教师下半年整学期哦。基本上只有每个月的2000块基本工资是准时到账，我连年终10000块，他要分什么？分12个月发。年终奖金不是让你好过年的吗？你年终奖金10000块分12个月发，这样搞什么东西？这很惨很惨很惨的状况。所以这些有老师降价之外呢，还有什么深圳这种顶级的中学？这种顶级中学是那种就是真的是私校中的私校，因为深圳很多有钱人。你仔细看哦，我看一下这些人的学历，有坦白讲，我都觉得说我自己很惭愧啊。教高中的墨尔本大学的博士，北大的硕士，清大的硕士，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的硕士，这都是最顶尖的学校，排成年薪从300000变成220000人民币。所以说，其实哦，原本薪水真的还不错，300000大概100多万台币，200000没有到100万，一少少80000人民币。所以在中国，老师薪资大降价这是事实。另外一个我从来没看过 ，iPhone 14给我在中国降价 ，iPhone 14在中国降价。我再讲一次
iPhone 14在中国降价，这很离谱啊！而且我觉得后面数字吧，逼近进货价，代表我没有赚钱的。我跟大家讲了，台湾年轻人包括我在内买苹果的东西哦，都很难，没有什么折扣嘛。了不起买笔电的时候或买 iPad 的时候有什么学生优惠价，我要丢脸跟我妹要学生证去买 Apple MacBook。因为苹果价那叫做死鸭子价嘛，不可能会降的嘛，你差不多便宜一个500-1000，吓死人了。哎，这边呢来看哦 ，iPhone 哦14 Pro 还有14 Pro Max 最顶尖的旗舰款，降700人民币啊，700人民币一降降30000块，哎，3000块这是什么概念？他说已经逼近进货价，没赚头嘞。对，我现在等于是 iPhone 那个销库存，我也不想赚的，你赶快让我现金回。那这很夸张，不然我就卖不掉了。对，因为 iPhone 15到时候又出的话，那台语叫登很金，对，换现金的。你能够想象，如果连 iPhone， 我坦白讲 iPhone 在国际上已经有点是硬货币的感觉，就是说你在美国买的 iPhone 拿来台湾是一样卖一样价钱嘛，硬货币嘛，就在中国会崩跌。所以你可以看到，连 iPhone 都降价，真的很夸张。可是更可怕的事情不是逼近进货价，他说未来可能会卖一只赔一只啊。这个东西买一只赔一只，对。那如果连 iPhone 在中国都卖不动的话，请问你怎么搞？好，再讲。因为我刚才讲的，今年刚才讲的苹果的业绩掉，苹果的业绩掉就代表问题在哪里？中国的市场掉了。对，因为苹果基本上会买苹果都是比较那个黑花的啦，就年轻人啦。那年轻人消费不 OK 的话，这个东西坦白讲很惨。另外一件事哦，电动车，电动车我们都知道特斯拉大降价嘛，这我不讲，特斯拉 Model Y 跟 Model 3都降了14%到11%不等。可问题是哦。你特斯拉一降价，其他也要跟着降啊。Toyota BZ4X 也大降价，降多少？降3万人民币、欸、原本他们是19万多，将近20万，就降3万人民币，我现在只要16.98万起，这很夸张。所以在中国是所有的产业都大降价，这是很夸张，因为现在缺车、缺晶片，所以在台湾来说，你买新车是要加价购，对，而且要等很久，等很久。以前还有什么现金价折个5%、10%什么，现在没有嘛。可问题在中国，你头塔要降价，那我就问个很简单的状况：如果中国过去是世界市场，大家因为你有钱嘛，我就这。可问题是，你现在连世界市场都没有，你变世界折扣市场，那请问你大家谁要去嘛？那这个东西呢，还有一个非常非常夸张的东西，就是说中国人呢已经不再土豪了，现在竟然开始爱存钱起来了，哦、有特别特别的哦，《华尔街日报》因为没有安全感了，没有安全感，这是很大很见微知著。这是《华尔街日报》做的统计哦，绿色是储蓄，红色是贷款。你看哦，中国有一段时间哦，尤其是在2015年到2017、2018的状况下。他的贷款金额都大过储蓄的，表示他们对于消费力是有信心。当然，这我不鼓励啦，就是说你敢这样搞，就表示说我赚得多嘛，我容易赚嘛，所以会这样。可是现在哦，我当然是鼓励说差不多就好。可是你看哦，现在今年是完全失衡，你可以看到这绿色长到多长？对，这绿色是整个蹦上去，储蓄大增，对，贷款大减，对。哎，现在中国的储蓄金额是70兆台币，哎，是占整个是这个历史的新高，哎。哎，20年新高，70兆台币什么概念啊？我要这样讲哦，我也不是鼓励说大家赚多少头花掉，可是你要知道哦，当中国面临到说我赚的钱基本上不花钱，我不敢买 iPhone， 我不敢买车子，我等等的尽可能存下来，它会造成经济什么？经济的负循环嘛，它的景气就会萎缩嘛。所以中国现在面临到很大的问题。另外一件事，中国更惨什么东西？官方竟然哎，这是新华社哦，特别下个标题什么？让小修小补回归到百姓生活，这很有趣哦。什么意思？中国过去是这样的，要清除低端人口嘛，对不对？我北上广都大城市，我怎么可以有这种什么磨刀的啦、补衣服的啦、修鞋子的？修鞋子难看嘛？以前都这样子哦，把这些这个修鞋子赶走，配钥匙的赶走，磨刀的赶走，修补衣服赶走，衣服破就再买一件嘛，刀子不利就再买吧。结果呢？哎，你新华社竟然给我讲说，现在商务部哦要有个新政策，就说让小修小补规范有序的回归百姓生活。哎，这在干嘛、啊？你原本不是要低端人口，不是瞧不起人家吗？白水现在景气转不过来了吗？不是，而且他们现在还只有个能够用人工的，就不要用机器，这叫手艺人，你要让手艺人有活可以干。不然的话，他们穷起来会乱嘛。所以你看，中国因为经济的萎缩，很多原本的坚持现在不顾了啦。